虽然今天这个视频的标题为一艘装着高楼大厦的破船，可它并不是真正把高楼大厦装在其中的船，而只是从某一个局部角度上来看，这艘年代久远的破船好像装载着满满的摩天大楼。殊不知你再放眼从整体全局上去看，它只是停泊在江边的一艘破船和对岸的大厦而已。有时候我们看人看事情，只是看了这个人的某一方面或者事情的某一点，就对人和事做出了是好是坏的判断和结论。如果有机会能够整体的去看一个人或者某件事情，或许你会发现你心中认为的并不是你认为的。学会从不同角度多方位的整体全局的看人看事，做人才可能会有更大格局。